活到老，快乐到老，这是养生哲学。而平常多劳动，反而让老人家们身体和脑力都一级棒。现在拢有时啊，五点我就起来啊。啊，你煮什么食？你拢煮什么？我就泡一个牛奶食。泡一个牛奶哦。六阿婆虽然眼睛和听力因为老化而渐渐失去了功能，但其他的部分都很健康。她嘴里述说着这百年的岁月，从她嘴里说出的故事，就让人不得不想起自己小时候听着阿公阿妈的口吻如此亲近。现在人走到庙里，要搁做灯的，就在望无路，望去在金楼遐。市长每年都会来看看阿嬷，而礼金不是重点，重点是对这些年长者的关心，展现在眼神的不经意流露。我看你安尼哦，安尼愈看愈金骨愈少年啊，就是你的代谢足好个。我相信代谢也是一种。不是，我相信我下摆食食好，我就是猪仔啦。哦，有饲猪啦。猪仔，你若讲穿透，南王部落的这位百岁阿公，曾经因为种植甘蔗有成而得了不少奖状。一走进家门，不难在墙壁上发现这些光荣的过去。而目前这位相当健康的阿公度过了百年，但他的保养之道相当简单，就是这个番薯叶。要做上好是普通是养殖好啦。哦，养生之道。我去有做这个马街哦。嗯。哦，我爱艺术哥。这民国初期只有穷人家才吃的家常菜，却是陪着他走过百年岁月的主食。而果然，现在的番薯叶水涨船高，成了有钱人家爱吃的菜肴之一。家有一老，如有一宝，而这些人的智慧值得每个人细细品尝。多多和老人家们聊聊，也许一个观念上的分享而已，都能够让你的人生重新洗牌。以上新闻，东台新闻部张玉成台东报道。